海洋东南亚这一块，除了菲律宾之外，我觉得刚刚这亮点出了一个重点。其实现在中东的局势，对于美国想要再去在南海上面当搅屎棍，会变得越来越困难。因为印尼、马来西亚，大家如果有注意到的话，马来西亚大概是全世界伊斯兰国家当中最反美的。最反以色列，就是所有的那种最凶狠的发言，其实都来自于马来西亚。所以，当他在中东是如此的偏狭的靠着以色列的时候，他想要再扮演那一个就是可以成为竞争的这些筹码，就越来越少了。所以，向荣怎么看？对东盟来讲。他们现在跟中国的经贸关系，刚刚正常讲过了，那当然非常紧密的关系。东盟现在总体来讲，它就是一个庞大的中国的加工出口区。那它扮演的在中国和西方之间直接贸易或者说直接投资尴尬的时候呢，东盟就成为一个大家洗产地、洗标签，然后呢洗供应链的地方，所有东西都在东盟洗。那洗的呢，东盟其实在里面也得到非常多的好处，这是经济层面。第二个就是说，从一个更大的结构来讲，中国在亚洲地区的发展，东盟很清楚的知道，东盟今天的发展的势头是跟着中国的改革开放一起上来的。就是如果不是中国走上了改革开放这条道路，今天的东南亚大概也不一样。好，所以跟着中国一起走，它不是一种被牵着鼻子走或者不得已，而是不知不觉当中呢，中国跟东盟之间的共好的关系，严格讲并没有什么东盟加3，就是东盟加1，就是到现在为止，整个的亚洲的基本的结构是建立在东盟加1的基础上面。日本跟韩国虽然也进来了。可是日本跟韩国在 RCEP 当中的角色其实并不明显，是间接性的。好，第三个就是说，东盟在东盟其实在过去的这20-30年里面，我觉得东盟是一个很努力的在建立规则的一个系统。比如说，他很积极的东盟加1，然后 RCEP， 然后。你看他努力的，本来他们也就是东盟在发动呢推 CPTPP， 但是不管是 RCEP 被印度拒绝 ，TPP 呢被美国拒绝。这个拒绝呢对东盟来讲，我倒是没有看到东盟认真的去检讨这件事情。东盟可能没有意识到，东盟一直在寻求一些区域性的整合，但是寻求区域性的整合，除了中国以外。今天地球上面的强权国家，没有哪一个国家对区域整合是有兴趣的，除了中国。尤其是现在，美国越来越没兴趣了。美国大家忽略它一件事情，美国从1991年之后，它没有签过任何一个国际条约。1991年到现在30几年了，对，美国没有签过任何一个国际条约。在1993年 ，APEC 为什么很重要 ？APEC 是美国最后一个加入的国际组织，除了像是这种，像是 AUKUS 这种的军事同盟，他没有加入其他任何的国际组织。那你这里面其实包括气候峰会啦，包括了这一些伊朗的这些核子协议，那些都是进退的。就基本上面没有一个是稳定的，他退群的机会呢，比他入群的机会多。而国际组织，包括你去看，连人权公约里面的一些妇女条款，美国到现在都没有 sign 哦。美国其实跟所谓的普世，他认为美国价值就是普世价值。可是今天呢，普世价值的国际公约是不是可以回过头去要求美国？美国每次都用相同的方式，他都是用国会当挡箭牌，半推半就的。时间久了之后，那个东西就搁着。许多我们都会以为，以美国这国家平常朗朗上口的挂在嘴巴上面的那套冠冕堂皇的宣传的口号，他应该什么东西都已经签了吧？错了，我告诉他什么都没签。尤其人权相关。对，好，那东盟处在一个很特殊，因为东盟本来就是在过去的几百年里面，穆斯林文化往东走，儒家文化往南走的时候，就在东盟这个地方呢就平衡了。
所以东盟是一个穆斯林文化跟儒教文化的一个混合体。所以因为它有很强的穆斯林文化，而在今天的地球上面的强权国家里面，唯一没有呢去伤害过穆斯林、羞辱过穆斯林的就是中国。你说大国之间，其他的不管是美国也好、俄罗斯也好、英国也好、法国也好，都一样。所以穆斯林国家，当中国开始形成一个比较明确的穆斯林国家的打交道的一个态度跟政策之后，我认为穆斯林国家普遍对中国有好感，不是因为什么以色列的关系，而是因为中国的态度以及中国的历史背景对他们来讲 no harm。在东盟这种的表现呢就特别明显。刚刚讲，其实像是印尼或者像是马来西亚，我们在台湾都会觉得哇，美国跟中国在东盟竞争。其实你去查印尼跟马来西亚的资料，美国人几乎不太到这两个国家。他们都认为这两个国家过去是认为是恐怖主义或活动的国家，他们不太来。印尼的外来观光客，美国人非常非常少，尤其在巴厘岛的爆炸案之后更少，几乎都不来了。他们就一直认为穆斯林国家对美国对白种人就是不友善，它是很难经营的。当你今天东盟国家呢在追求 RCEP 在追求 TPP 呢这种的国际的经贸的串联组织的时候，除了中国以外，亚洲呢没有国家会给你回应了，美国是不会进来的。那你觉得日本呢？日本当然是积极的，这个是日本的另外的尴尬。可是日本只要得不到美国的支持，他就很担心，他加入的任何组织都是当老二，而老大一定是中国，所以他就成不了大事。这就是他的困难，就是他如果只要美国不进场，他加入的每个组织都是老二。就像今天的 RCEP 一样，他难道是 RCEP 有机会？没有机会啊，他就是老二。因为他一定是老二，只是美国没有加入的，然后是由中国大陆做老二，他不甘心而已啊。对，这都是尴尬了。当然，东盟的这些国家里面，东盟其实它能够跟中国互动，是因为东盟从它成立之后呢，它能够运作到现在，其实它就是把当年周恩来的和平共处5原则当作是东盟运作的基本原则，到现在为止都一样。所以他们跟中国互动没有问题，他们彼此之间对待。东盟呢，从成立之后，尤其在1990年代呢，连中南半岛战争都停止之后，东盟国家之间彼此都不打仗了。对，在地球上面这么大一个区块里面呢，互相呢不拿枪炮呢互轰几下的，大概就这个区域。你要注意，他们是不同文化、不同宗教、不同历史背景、不同种族，在这种情况之下，然后彼此之间不打仗，这是很少见。其实，在地球上面呢，只要是不同宗教的30年不打仗，几乎看不到啊。但在这个地方呢，它可以办得到。历史上是打来打去啊。对啊，对啊。但现在就不会啊。就是过去大概是过去这40年不打仗，是真的很明显啊。对，所以我说其实亚洲排华也消失了。对。所以亚洲呢，亚洲从中国崛起、改革开放之后呢，到东盟的这几十年时间变化，我觉得亚洲只要静下心来，亚洲正在享受人类历史上面很少出现的长和平。这个长和平包括在两岸，就是一个长和平，就是不管大家平常呢，你嫌我，我嫌你，可是不打仗。这个呢就很难得。那我觉得东盟是有这种认识的，所以他们不管缅甸有多糟，他们不会手伸进去。那不管呢，今天在哪个地方发生什么，他们手不会伸，他们就宁可在旁边等。他们我同意刚刚介大师讲，就是他们真的很坐得住他们耐心十足。这我小补一点啊，事实上东盟本来在2025那个 AEC 是要成立的，就东盟经济共同体。对。那当然人员不能自由流动嘛，那其他都流动，就是资金、资讯，还有公司。OK， 公司你在这一地可以随时登记啊。那其实以这么复杂的差异的地区，可以弄出一个 AEC， 很不简单啊，这难度非常高啊，不简单。那现在2025 AEC 还确定可以吗？就明年嘛，我不知道，可是就是卡在缅甸嘛，我觉得主要是卡到缅甸了啊。对了，特别东盟，我们过去常做我们刚刚讲1993年是很重要，因为1993年那一年，中国跟印度的 GDP 是同登同分，
就几乎是一样的人均。可是呢，1993年到现在呢，30多年的时间差5倍。这30年的时间呢，中国的 GDP 呢成长了5倍多，是印度的5倍多。东盟其实也一样，东盟现在人口是印度的1半，可是东盟的 GDP 跟印度一样，就是它的人均总体来讲已经是印度的2倍多。对印度来说，它不加入RCEP 是有道理的。他加入 RCEP 之后，他连老2都当不上，连印度阿3都当不上，他会排到很后面去啊。他只会被消化掉。所以东盟现在虽然它是一个，它看起来是一个松散的一个混合体，可是我认为它在亚洲的整个的地缘当中的整合当中，它扮演了很大的主导力量。至于中非之间的关系，平常我们盯得很紧，所以觉得那事情很大，可是摆在东盟的框架里面，我认为那是小事情。对，我同意刚刚向荣讲的那一句，最后那句话。这个有一个内在的原因啊，我觉得。因为东南亚国家的有钱人几乎都是华人，所以在中国经济崛起之后，那排华就慢慢就消失了，然后这些人就变成经济的桥梁，所以就使它的整合会更快，所以其实这个是一个特殊的原因，因为在印度就没有这个因素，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其实我一直觉得东南亚的这个长和平其实是一个奇迹，就我们刚刚提到的，他们有那么多的不一样，可是他们可以用很高的耐心，然后彼此之间容忍的情况之下，维持了长和平之后，从一个松散的组织，甚至于其实刚开始是松散反共组织然后逐步的进展成为今天它变成了一个经济共同体的前进的组织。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我觉得在历史上面恐怕都要好好去研究一下这个非常非常特别的一页，而这里面当然跟中国大陆的中国崛起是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们这边先谢谢 Bra of Ken 001的抖内，然后 Jason Young 他说缅甸就是自己有异心才会被看出来文博说上半年印度就要取代中国了，那下半年东盟就要取代中国了，然后就没有然后了。对，好，你就慢慢的等这样。然后季后风他说，全球现在就在等美国什么时候退出五常，然后让宗主国以色列上位。